哎，他们已经开始在试驾了哦。今天天气真的超热哦，尤其在这个赛场没有遮蔽物，非常热。至于这个车表现如何，你等一下就可以知道了。哎，小三哥回来了，我想要询问一下小三哥的试驾体验怎么样呢？尤其是这次主打这个短轴距。哦，哎，说真的啊，我本来想说这个车黄牌的，怎么会办在大陆的卡丁车场？ 但后来发现，因为它的轴距确实很小，其实你如果认真讲起来，大概跟DRG 啊、KRV 这种150、180等级的车是差不多的，所以整个驾驶感受确实它很灵活、很轻巧。然后再加上它的动力，因为它其实动力有到25匹，所以整个加速感受上是很好的。这边呢有比较高速的加速，以后的重减速还有连续的弯道。虽然它前脚不算大，因为说跟所谓运动型车款比，它前脚真的不算大，可是这种灵活性，我觉得在一般的市区骑乘的话，应该是很好骑，很够用。而且，老讲我力气也没有很大，可是这样骑起来，我觉得要驾驭它啦，要牵动它都很不错，加上外形很帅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想试试看不一样的黄牌车，通勤为主要很帅的造型的话，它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对于这个他这次强调的37mm的导岔，有什么特别感受吗？其实我说真的哦。你到37星的倒立式前叉这种东西呢，光看外观就帅嘛。对，那重点是因为它簧下重量有个轻，所以我觉得搭配上它的车重、它的管轴距，这些对于操控本身都有加成。然后我刚刚也试了一下，因为其实今天这条直线算够长，如果加速的话，基本上到表速95以上是没问题的。可是当我们重刹之后，一来是怕轮胎撑不住，二来是怕悬吊撑不住。可是刚刚在操作上，你会发现它前叉在吸收这种高速的重心转移的时候。是 hold 得蛮好的 ，hold 得蛮好的嘛。我老实说啊，比我预期中好了。我本来觉得这个，应该可能是造型比较好看哦、喔，但是骑起来觉得，目前以今天试驾来说，我觉得蛮不错的，蛮不错，比我预期中要好。对。哦，我刚才其实有试驾，我觉得它刹车是不是有点偏重手？刹车的话，其实以它目前的配置哦、喔，它的前刹车我认为制动力是有的，但是手感在前段稍微软了一点，软了一点吗？但是因为我要提醒你，今天这些都是新车。在刹车来力还没磨合之前，它可能跟最终的表现会有点出入。但是对应到动力来讲，我认为对于各种等级，比如新手啦、高手啦，好这些其实大家要适应它都不会太困难。它是一台没什么压力的车，没什么压力，就是轻巧好骑的这个极具的车。是，好，谢谢小三哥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来到我们试驾结束哦。今天这个小的场地，我们可以特别感受到它的短轴距带来的优势是。它非常的灵活，在300这个级距里面，车重也是相当低，只有159公斤哦。配上它有13.5公升的油箱，这样子的搭配下来，体验上非常不错。好，来就是现场这个弯的地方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弯是比较急一点，但是对于 BrevX 这台车的短轴距来讲，它其实相当灵活，车头的反应还是车尾的跟随，不会给你太大的负担。跟小三哥刚刚强调的其实不会差到太多，它因为它又有25.2匹的动力，在出弯的时候动力是相当的充足哦。那像刚刚的弯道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减速入弯，然后过弯之后加速出弯。对于 BrevX 来讲哦，支撑性非常的够。但是我刚刚在过这个弯的时候，它的倾角没办法做得非常大，所以它是比较是适合市区骑乘的车款哦，因为它在弯道中没办法给你太深的倾角。但是你如果是要一台很帅的车子 ，BrevX 非常适合你哦。好，在直线部分哦，它的动力非常充足哦，25匹的动力之外，刚发现它在直线加速的时候，转速约莫都在7000转，这个弯约莫我自己骑乘可以到差不多85到90公里之间。那我重刹入弯前段稍微空了一点，中段它的手感比较沉，那这样子的表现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呢？至于电动车方面 ，EVC1 给我的表现呢？首先呢，它在韩国已经卖出破千台哦。我们可以看出它的设计，它主打的就是外送还有跑旅的风格，尤其它前后坐垫分离的设计，相当适合外送员使用。再来，它还有低坐高的特性。至于它的定位，其实跟在这场比较不相符哦。它比较适合在市区巷弄里面骑乘感受上，我觉得它的倾角，因为它定位本来就不是属于竞技车款，所以它的倾角没办法很深，但是它的动力依旧具有电动车的特性，它的起步加速非常灵敏。但你要说它快，它确实与我们常见的电动车大致相同。
在它的外观方面，它其实与市面上常见的电动车已经不太相同，它比较方正有棱有角。那这样子的设计呢，其实我个人也非常喜欢哦。哟，台燃油车才够热血啊！电动车满满高科技才够香啊！不要吵啦，要吵就去赖聊天室吵。你要的燃油车，你要的电动车，地球黄金线赖都有。还有车台的独家购车攻略，车友民调。现在就拿起手机，加入地球黄金线赖好友，还有汽车周边，让你带回家。赖。